论坛的设置呢，首先是中国积极主动扩大开放的一个重要的标志，然后呢，也展现了中国在服务业领域开放的一些成就。其次呢，它也有非常好的这种国际合作性，因为有众多的国际组织啊、国际机构啊都来广泛的参与，包括英国这次作为主宾国也带来了非常多的这个包括体育服务在内的一些论坛的设置。然后第三呢，对中国服务贸易的创新提升也具有非常重要的作用。